声巨响，小鬼响亮登场。金月王炫小同学给我一种有点女神的味道。那必须的，我可是比你可优秀的佩佩了。那你还是比较优秀的，说实话。那肯定。那你一天工作累吗？就是做笔试的话。不累不累啊，就比较自由嘛，你自己想接就接，不想接就不接。哦，就比较自由，玩起来就随便玩。哎，那边有人啊，右手边有人的，小心点啊。我们这个是观光队，就不要找，不要指望吃鸡了，反正就观光。我上次带着我表哥，明明都补到前六名了，我一个人。我说实话，那你表哥真的没被你气死？他每次跟我玩的时候，他都是落地成盒，比我先死的那种。啊！找你玩的这么菜吗？长得又丑，玩的又菜，技术又菜成那样，还敢开直播？呀！你这个狗，你在说些什么东西？啊，说实话，你这么黑你的表哥不太好吧？他你知道吗，人家一直说我是小可爱，然后他那天在直播间黑我什么他说黑我什么小时候玩泥巴，然后人家说我不是小可爱了，因为你小时候玩泥巴。玩泥玩什么泥啊？玩泥巴泥巴。 我以为玩泥是有点骂人的意思，我说怎么他骂你。小哥小鬼哥哥，我从来不骂人的。我是比心君小可爱哦。就请你这一波优秀，我给你个五星好评。好，一千六你选了一个非常帅的小哥哥，哇，他在吗？有点酷啊，这些歌，哎，哇，有点，哦呦呦，欢迎，这是你自己选的，不是我选的，你自己选的，小姐姐。好难受啊，真的是啊，去哪里？去，拿车去外城。这是你自己选的，小姐，不是我选的啊。三十条，我又不知道一千六长成这个样子。我觉得长得很帅啊，哪里丑啊？我说，我觉得这小哥哥长得很帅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我觉得还可以啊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我觉得真的很帅，很有那种社会的气息，知道吗？那种小猪佩奇的手表，一看就是社会人。社会的气息。我天，你说这选这种社会人，如果下一把你打着打着的时候，你不小心抢了他的资源，他要一枪杀了你怎么办？有道理，有道理。他说：“我告诉你，我现在薅着我200号那个什么龙岗湾什么什么什么铜锣湾的兄弟，我先打你直播间场子，你防不防？”你有道理，但是你选的也不好意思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万一他不……你已经跟他说了是不是啊？我已经找他了，但是人家没回我。那算了，反正你已经找了。那完了，我岂不是直播间这些人他妈都没有用，这很不安全他妈的。真的是，你放我的名号出来。你说刚才选你的那个小姐姐叫二号，叫鱼秒，叫鱼秒是吧？就对，叫鱼秒。你让他找我，真的是，我跟你说，有事情我帮你扛了，兄不兄弟，义不义气？兄不兄弟，义不义气？1600名的那个人他不来，好难过。他不来的原因有一个，他说你说他太丑了，他不愿意跟你一起玩游戏。不可能，不可能。他说，我跟你讲原话吧，他说。这个活动我本来很想来参加的小鬼，但是我已经内心受到了伤害，很严重的打击。我不知道为什么看你直播我心里有点痛。他这么原话这么讲的。不可能，不可能。哇，鱼淼，我发现你真的是一个非常社会的人呐、啊。对吧，小猪佩奇身上纹的嘞，在脚踝处，要不要看一会儿？你真的纹到一个小猪佩奇的吗？怀疑我的智商，我是哈皮吗？哎，鱼淼比较不错，大家如果说喜欢鱼淼的话，可以去下鱼淼的，打鱼淼这个没有啊。